养蛤蟆，但是现在采收的不是渔民，而是观光客。大人小孩光着脚踩进池子里，体验摸文蛤。另外一边还有小孩拿着渔网奋力捞鱼，或者是拿着钓竿享受钓鱼乐。一日渔夫的新鲜体验，还能把渔船当龙舟。准备站起来喽！平常的话，小朋友很少能接触到这种体验活动，那来这边的话就是可以接触生态。除了亲子课，公司行号办员工旅游也喜欢来这里。这一类型的观光渔温成了新兴产业，大人小孩亲手摸的蛤蟆不用带回家，现场就能够烤来吃。打开了就可以吃哦，打开就可以吃。蛤蟆开了之后，鲜美的汤汁让人一口接着一口。业者过去在这里养海菜、蛤蟆、石墨鱼和乌锅鱼，但是收入却一年不如一年。六年前开始慢慢转型，现在收入翻倍成长，比传统养殖渔温会收入会比较好，大概一倍或是两倍甚至三倍都有。公共渔温四种体验，摸文蛤、捞海菜、网鱼钓鱼和现场火烤，光是周末的收入，每天以100个人来计算，成人的收费350元，8个假日算下来就有28万。对业者来说，养殖业经营不易，做观光比起传统渔温收入增加又稳定，还能够在游客的欢笑中赚钱，应该也比传统的渔夫生活轻松不少。三立新闻黄志忠、林玉姿嘉义报道。